中国的影响力当然对于缅甸是有个绝对性支配力，缅甸情势混乱，北京它始终的原则就是你们打你们的，但是中缅边境你不要过。缅甸军政府透过它既有的这些政治的筹码去跟北京谈判，希望北京施压这些华人的反叛军。缅甸内战又出现了重大进展，这一集我们要带大家来关心这边的内战持续的升温，到底怎么回事？原本呢，北京还在斡旋缅甸军政府跟反抗军好不容易达成了一个停火协议，谁知道六月份开始，反抗军之一的果敢同盟军开始指控军政府说他违反停火，开始爆发了全面性的冲突，导致停火破裂之后，果敢的同盟军开始对缅甸善邦的首府，这个地方是腊戍，好，我们来看到这个区域善邦的首府腊戍这个地方展开了进攻。7月23号，腊戍的缅甸的缅军东北军区的司令部是全线的都溃败了。好，在7月26号，我们持续来看到的是同盟军连续的攻下了腊戍的市政厅，还有它的警察局。而这个地方到底为什么这么的重要？原因就是它是缅北的战略要素，也是这边中缅关键贸易的一个重要枢纽，拥有80万的华人，面积还是果敢的2倍。另外，缅甸纷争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它除了是自己的内战之外，也可以看到中国大陆这一次在这当中的介入影响力到底有多深远，我们会持续的来一次做解读。先来看到同盟军果敢攻下了拥有这个80万华人的腊戍之后，有可能将果敢还有腊戍结合吗？因为刚刚说华人这么多嘛，可不可能在缅北这边建立一个范围更大的华人自治区？如果华人自治区扩大，会对缅甸既有的权力版图带来多大的一个冲击？奎波老师如何做评估？这一群所谓的反抗势力啊，对缅甸的军政府来讲，当然就是叛乱势力。他真的主要是以华人为血统的，所以你看他的这些指挥官其实都有中国姓名。那他们自己，如果各位有空的话，可以去看一下，他们还有自己的中文网站，而且用的是正体中文。那但是他们不是说他们要在缅甸呢另外再成立一个华人的国家。对，你可以看他们这一个果敢同盟或者民主同盟军，他们其实是以华人军队为主，武装力量为主，配上了其他的少数民族的军队。那他们想要讲的是什么？他们想要讲的是说，我们觉得缅甸在过去，特别是二次大战结束没多久，我们还是一个富强的国家。结果呢，在缅甸的军政府，他们在推动所谓的大缅族主义，就是缅甸的这个主要的民族的主义之下呢，现在我们国家四分五裂，而且呢，民族的平等早就不存在了，都是你缅族最大，我们其他都被压迫。所以我们的这个同盟军要来推动的是民族的平等跟自由，而且呢，我们希望能够建立自己民族的高度自治区域，有点像，或许你可以讲有点像西藏那样的，有点像了，但是绝对不一样啊。所以他没有说他建立新国家，可是问题又在于说，你刚看到他的这个地理位置就很接近中国大陆，对，然后呢，他又是华人为主的这个军队武装力量，所以对于缅甸军政府来讲，他现在没想到，在停火协定之后竟然会受到这个武装力量的反攻，而且停火协议被撕毁之后，缅甸军政府确实他现在在整个的战事上面是不利的。对，那对于缅甸军政府而言呢，我相信他会继续的透过他既有的这些政治的筹码去跟北京谈判。哦，继续希望北京一方面要施压这些华人的反叛军不要进一步的采取军事行动。另外一方面呢，缅甸应该会透过东南亚国协的这个机制，希望有一些外部进来的压力。因为说实在，缅甸军政府它并不是说不能作战，我说跟反抗军比起来，而是说它现在战事受挫。那受挫的时候，它必须要有争取时间做整补。所以呢，我觉得现在对于缅甸军政府它现在的这个军事版权、权力版图来讲，确实受到很大的影响。因为我们看到，包括在现在这个果敢同盟军他们的占领之下的这些地方呢，根本就像另外一个国家政府一样。对，他们进行这些教育的系统，进行甚至市场上的产品品质检查，就跟我们平常的卫生局在检查那个商品的这个品质啊，这个都一样的。所以真的是
你可以说是国中有国，但是那个小的国呢又说我不要成立国，我只要把军政府他的大民族主义去让它压下来，然后我们有高度的自治。但是说实在，这是目前反抗军的说法，说不定在未来反抗军如果真的尝到更多的甜头之后，为什么我不能另外成立一个国家？那那时候呢，北京的态度又会更加的关键了。如果我只讲如果北京真的说好吧，看你们已经就是东西对都已经东西各据一方了，那干脆那就两边就就地合法算了。那如果北京真的这样讲，那我觉得这个缅甸国家进一步的分裂也不是不可能。好，我们持续关心，就是刚刚老师讲到说军政府找上中国大陆啊，还有这个东协的外部势力来介入的话，接下来能不能改变目前的颓势，等一下我们会持续的讨论。我们先来看到刚刚我们提到果敢同盟军不是攻下了这个腊戍吗？那我们也提到腊戍它的重要性，包括它是贸易的关键枢纽，另外呢比较不一样的是它也是德曼勒还有腊戍的铁路线的一个终点站，然后呢滇缅公路的起点站也在这边，重要的是它还有中缅之间油气管道的重要组成。所以我们看到攻下这个地方是不是就等于拿下了中缅之间的铁公路跟油气管线？那如果这边失守了，等于中缅经济走廊会陷入停摆吗？对军政府接下来的伤害到底能够有多深？靖哥老师怎么看？我想应该是这样讲，就是说对于它的整个经济的运作老早就受到战乱的这个动荡的影响，而且呢受到了整个的缩减，所以呢，你不是说今天它被攻陷之后，它有那个就是雪崩式的那样变化，它其实已经是在慢慢的缩，对，缩减了。但是呢，它无论如何，这个它必然是一个在军事上所谓攻者所必取、守者所必固的战略要域或战略要地。那它具有啊这个相当的这个后勤以及啊支援以及啊各种就是支援军事作战的它的功能。那同样的，更重要的，它是啊具有重要的政治象征意义，对于啊整个的士气打击，那个会是啊相当的严重。但是究竟未来的情境发展是如何，我还是要强调一点，这个我跟奎博老师啊这一点啊可能看法有点不太一致。我认为北京啊会啊针对缅甸会坚持的和平共存五原则，而且不会去管到人家里头的家务事。所以呢，他基本上来讲，从头到尾，即使这些叛军对于啊中国大陆之中在文化上面的有这个就是共同的认同，但是他跟政治的效忠完全没有任何连结的关系。所以我觉得我在评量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要知道文化的认同是一回事，政治的效忠又是另外一回事。但是呢，基本上来讲，无论缅甸的情势是如何，只要维持没有跨界蔓延性，也就是说，今天这个战火不会烧到云南呐、这边的西南边陲，基本上中国大陆还是不会把手乱伸进去，还是会啊尽量就是守住那条线。这个东西是蛮重要，这是一个重要的在国际宣示的政治态度问题。好，除了关心刚刚张军老师帮我们看到腊戍这个地方被拿下来之后，我们来看到军政府真的是祸不单行。为什么？自己内部的名义上的总统明穗这一位呢，他现在身患重病。那实际的统治者敏昂莱呢，7月22号就宣布了说，接下来他是代行总统的职权了。那军政府控制的领土，我们看到其实现在已经越来越少了，竟然只剩下40%。包括在东部的地区败给了果敢嘛，刚刚特别提到的。那北部呢，面对的现在是德昂民族解放军，西部还有洛开民族解放军等等，攻入了皎漂港。现在看到这个代理总统啊，他确实拿到了这个权力，但是控制的领土只剩下40%，会不会离灭亡已经不远了？像这个怎么看？哇，我想这次军政府在2021年他这个叛变之后呢，正式取得政权3年哈。那当然很有意思，他这个总统也就接着我们这边翻译叫明穗。那你说当了3年的这个缅甸当中的这个，你不得不说八字还是不太稳哦，这病真的很重，他真的病重，所以他要交给这个代理。那交给代理本身来讲，虽然没有错，他这个敏昂是他的非常重要的得力助手，而且战力很强哦。可是，在整个治理上，真正能不能就整个他现在军政府里面的军事派系能够全然服众，其实大家还是要观察一下。特别是现在，我觉得要注意一个问题哈，我们现在大概都要看40%的土地啊，然后现在三方缠斗这个部分，是不是其实你终究很难治理？我们认为一下，还是要注意一个，我特别要提出一个内部的问题。首先，因为现在一不断的打仗哈，现在其实三方包括游击军都出现了兵力不足的问题。
所以呢，大家都要到处成立学校，把年轻人训练来一起继续来打仗哦。所以这其实我们在看待很多的军事战略，不能就他的土地啊、资源，你要看打仗。我们看乌克兰战争也是这样。对。所以，但是现在军政府比较有能力做这样子所谓像训练学校。此外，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因为呢，在这一次有关于缅甸的部分的这个混乱。难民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国际间很关注人道，在有关于缅甸的难民问题。可是缅甸现在难民很麻烦，他们到处跑到哪里？如果在这个地方，比如在军政府这里比较能够稍微安居，可是打一打或者在边境当中发现没有被照顾到，又跑到另外的游击军的敌军，可难民当中有可能会变成兵力，所以你不要小看难民。所以现在就是因为缅甸情势混乱，我就想，就像刚刚其实张建大哥所提到的部分。北京一直其实置身事外很大的一个很大的关键，在今年一月的时候，北京让三方停战。北京的原因是在于，就是因为他始终的原则就是你们打你们的，但是中缅边境，特别现在过去在东北地区跟现在云南那个地方，云南最近的建设非常的富庶，你一旦战火波及，把整个云南现在整个都是中国大陆的度假之乡，发展得很好。所以其实北京很大的部分不是要参与或不参与，而是你不要过。影响到我在中缅边境这里，所以先前东北打得太凶了，中国大陆就介入东北停火，于是停下来。可是呢，然后后来又打，又重新打起来。可打起来的时候，在前阵子三中全会的时候，北京又你不能在三中全会的时候，中缅边境又乱的，怎么可以？哎，大家又停火了。可最近又起来了，所以我想中国的影响力，当然对于缅甸的。现在这样子的这个复杂的状况，包括对军政府本身是有个绝对性支配力，就例如像前面所那个科普老师所提到的。但是我觉得现在很明显看起来，中国大陆不会介入这个泥淖。缅甸的部分呢，现在政府军跟整个反叛军当中，而且现在多方势力，它又不只是两方而已，而且现在看起来也没有谁有绝对的赢、绝对输哈。包括整个在反叛军，他们的游击力量还是很强大。对，中国作为壁上观。只要你不要跟我中国边境影响到我现在富庶的云南或广西这个地方的边境，我认为应该是中国现在的底线。嗯，我们持续看到那在国际的调停上面，刚刚讲了很多是中国大陆的角色吧。我们其实来看看其他国家，辽国现在举行的这个东亚高峰会上，澳洲的外长这位呢，他也特别提到了缅甸内战问题，表示澳洲传达给缅甸军政府的讯息就是你们或你们的人民都无法这样长期的持续下去啊，敦促说军政府你赶快认真考虑东协五点共识。好，这五点共识我们放在面板上面，不过我们来提几点，包括了暴力需要立刻停止，然后展现最大的自制力。他也特别讲到说，东协国家的角色将会成立主席特使团，促进彼此的对话。那东协接下来会对缅甸提供人道的援助等等。敏昂莱有可能再进一步让东协还有澳洲甚至中国大陆周遭国家介入在这当中来做调停吗？之前大陆曾经调停但是破局，如果北京再介入有办法调停成功吗？现在设想是如果他再介入的话有没有办法成功？奎波老师怎么看？中国大陆他要介入调停的话，基本上他一定必须要掌握到调停至少暂时成功的几率要高。对，所以像他之前他介入调停，就我的了解，他应该是跟缅甸的军政府还有反抗军其实都已经取得一定的默契，他才正式的介入的。那中国大陆他的这个介入呢，说实在跟东南亚国协的一个区域的安全安排是不太一样的，因为其实东南亚国协有他自己的区域安全的一些保障的措施，譬如说他在2007年的东协宪章成立之后，它有所谓的这个争端解决机制，其中一个我举例来讲，就是由东协现任主席国的外长或者是元首，配上东协去年的主席国的，还有下一年的主席国的三个一起来组成一个我们叫做三驾马车，由他们来处理区域那些非常棘手，已经没有办法透过一些部长级的或者是资深官员级的会议所解决的这个问题。那他自己有自己内部的，那更不用讲说东协有自己的东协方式，包括说要和平解决争端，但是他又有不干涉内政，所以也就是说除非啦，除非缅甸军政府说我真的不行了，你们来帮一下，不然的话东协的这个所谓三驾马车的话，对，确实机制的设计是存在的，但是他能不能够介入呢？这个就东协自己要心里有一把尺。好，那
现在就看起来就是说整个的这个战况对军政府来讲确实是不利啊。那军政府其实他也就是因为这样，他只能更靠近北京。因为其实去年有一个指标蛮好玩的，就是在仰光发生了几波反中国大陆的示威抗议，人家说怎么会呢？在仰光什么活动不是被控制的？那为什么这些反中国大陆示威抗议可以出现？那就是缅甸军政府在跟北京谈条件，在谈条件，我一定是军政府让他们上街抗议的嘛？对，那后来确实也看到了北京跟军政府的接触也开始变多了一点点。那不是说北京让步，而是说其实缅甸军政府，我觉得对于北京的信任也不是大家想的好像信任好信任满，并没有。大家有部分也是因为战略利益的结合，所以我刚刚才讲，如果缅甸的内战到最后已经变成分庭抗礼了，真的就是反抗军他们甚至更进一步的整合跟缅甸军政府大家差不多，然后大家也没有办法有进一步的改变的时候，然后大家觉得好吧，就地合法，那么中共再介入的可能性并不是没有。好，谢谢奎博老师。好，这一节我们来持续关心的是缅甸的内战，那现在反抗军跟军政府的对抗，我们统计到现在其实已经大约达到3年了。我们看到这个缅甸军政府现在呢可以说是节节败退。那最新是来自于美国和平研究所的估计，在总共是5200多个军事据点当中，军政府的部分就已经失去了一大部分，达到半数的控制权。而这当中画面上我们持续看到包括了前哨据点、基地、总部以及先前所控制少数民族大概达到60%左右的土地。针对缅甸的问题，这位是来自于美国国家战争学院的教授，东南亚专家阿布扎，他认为军政府希望在6月前能够夺回或坚守其中一些地区，6月份之后就会是一个雨季了，到时候就会变得越来越难打。所以我们也来看到说，6月雨季会是军政府跟反军政府接下来对抗的一个重要时间点吗？刚刚提到了雨季可能会削弱军方他在制空上面的一些优势，敏昂莱接下来可能会采取哪一些战略呢？舰长怎么看？首先大家要知道缅甸哦，尤其在缅北哦，是一个穷山恶水的地方。如果你到过那去，我有一个我认识一个朋友在缅北，原来在做木材生意的，他有一次跟我讲一件事情，我吓了一大跳。他说那你每天早上大家工人要开始工作之前哦，第一件事情什么你知道？吸鸦片，不然他没有体力去做事。那里的环境就恶劣到这个样子，所以在那里的人几乎就是穷山恶水，都很穷嘛，所以他的特别狠，敢拼命，所以游击就有很多。那意思大家发觉，哎呀，你做一些正常的工作你都赚不了什么钱，就开始中毒，铤而走险。接着他发觉中毒大家都很讨厌，会发现哎，诈骗好容易，就开始来诈骗了。所以一旦诈骗有钱，色情啦什么各式各样东西都进去了，这是缅北其实他最大的一个问题。但是不管你现在怎么样，你知道现在哦，尤其对一个这样子动乱很多的国家，像他国家机器通常都是非常强大的。我说强大就是他军人有55万，现在以军队的这种武器的杀伤力哦，任何一个民间的组织啊，农民起义几乎不可能。他一定要怎么样，就是要有一个军事的跟他做内应，就是国内或者外面的一个军事力量来协助我，否则光靠你的叛乱集团是不可能成大事的。除了这个之外，你还有政界的力量，就好像上次瓦良格不是有一次说叛乱这样的往俄罗斯走，我说他不可能成的。第一个，他怎么打得过俄罗斯的正规军？第二个，他在俄国那个莫斯科有没有政界人士帮他？只要这两个东西不存在，他就不可能成功。那你说接着来讲敏昂莱，敏昂莱这个战争已经过了很久。敏昂莱我只是研究一下，这个人其实还实在是一个蛮怎么样讲，权力集中啊，就是大权在握的，这个叫做权力使人腐化，绝对的权力使人绝对腐化。而且像他这种的，如果他万一失去权力哦，不是下台而已哦，不是像今天这个蔡英文下台了回家还可以过幸福快乐的，他没有，这些人下台几乎都没有善终的。所以他会怎么样？他会为了维护自己的权力，他会拼一切的。所以他又掌握了国家机器，所以想要推翻他真的是很困难。那你说他接着下来会怎么样？如果你不要威胁到我政权哦，我跟你来，你游击战来我游击战去，我跟你这样推来推去，反正大家耗时间嘛。你只要危及到他的政权，你可以试试看。
他绝对会倾全力。那你说像在那些地方森林里面最有杀伤力是什么？叫做这种大规模性的杀伤武器，好比说温压炸弹，好比说多管火箭系统，一个面下去的十几个这种足球场的，像面这样整个杀下去，目前找一个枪在那里面去打游击战，真的是没有办法清除的。你说他将来如果他真的你危及到他的政权，就会这样做，他会去找这种大面积杀伤的武器，那种温压弹也是一杀是一个整个面的，你像以前越战躲里面杀不了你，现在的武器都已经进步到了，我可以很轻松的把整个面的人都给他这个清除完毕。好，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这军政府现在是可以说节节败退，然后采用的是舰长帮我们讲很清楚，现在是游击战来去逼退这些反抗军。在反抗军当中，三兄弟联盟中，我们要特别来关心一下若开军，他目前为止已经掌控了若开邦17个城镇当中，有达到了一半以上哦。还有附近这个孟加拉边境的地区，那军政府的败退之下，我们看到他现在开始强行征召这些长期被迫害的。我们今天要来看到这个100多万人的这个罗兴亚人，他们希望呢这些罗兴亚人到最前线去作战。其实呢这是非法征用哦，来对抗若开军。我们看到军政府原本承诺呢罗兴亚人说，哎，如果你加入参军，就给你公民身份，但最后是没有遵守这样子的一项承诺。我们看到罗兴亚人接下来可能会被派到前线和若开军作战，如果若开军未来掌握了重要军权，会不会让罗兴亚人的处境又变得更加的困难？我想应该是这样讲，许多国家都有特定族群所构成的这支武装部队，但是我们在战史的实际案例之中，他们的表现因为所涉及的变数很多，所以呢，它的落差是很大。我们今天不要简化说这是罗兴亚人，罗兴亚人那里头那个各种的意见非常的之多。但是无论如何，就是说你征召了罗兴亚的一的这个战士呢，这个加入了缅甸的珍贵军，表现如何的英勇，但是他没有办法就是去对于他的改善他在族群在缅甸社会里头的社会地位没有任何的因果关系。所以我们觉得要在这个观察这个事情中，其实变数是很大的。好，我们持续来看到刚刚提到这个征兵嘛，那其实目前军政府的部分希望真的是1300万人，但是要知道他每年可以培育的人才的这些军人的部分达到50000人，其实是不够的。那腾讯网的军事专栏就是认为研判说，军政府这样做只是想要表达说他们有很多可以征召的这些新力军的力量哦，那要打的就是一种消耗战，因此他认为说这一场内战接下来可能还会打得非常久。请教委员您如何看现在军政府明来面对三兄弟联盟，那三面夹击到底还可以撑多久，有没有可能来做一个和盘？对，这是两个层面的问题哦，就有没有可能会造成和谈，如果你看现在的这个交战双方，我看可能性不大哦。那么因为双方的梁子都结得很深，然后这个军政府当时屠杀缅北的这些少数民族也没有手软过，所以大家在血海深仇的情况之下，如果靠他们两方来推动和谈几乎是不可能的。那唯一的关键就是看有没有国际势力要介入哦，然后介入调停，然后把这件事情做个解决。但是我觉得从这一点也可以看得出来那种国际霸权现实之处啊。你说缅甸没有人权问题吗？被屠杀了多少人啊？有谁管他们？从当时的罗兴亚人到现在这场这个缅甸的内战到今天，有多少那种悲惨的那种报道，其实几乎在这个媒体都昙花一现，然后大家就觉得反正在非常遥远的什么丛林深处，可能跟我一点关系也没有。但是真的是活生生的人权问题。美国今天有这么多力气去管什么乌克兰，去管这个以色列，那是因为跟他有利害相关。跟他没有利害相关的时候，他怎么不来当国际警察了呢？这时候不正需要他吗？就是你美国该当老大哥，该出来处理的事情，你怎么不来处理呢？所以现在可以看起来，就是说，其实国际社会对于缅甸的内战可能关注，但是他都不会介入。因此，如果要和谈，我认为没有国际力量的介入，很难斡旋成功。那么这场战争呢，就只能够无穷无尽的血战下去了。我说过，因为双方都结了很深的梁子，刚才舰长已经提到了嘛，除非军政府今天采购了大型的杀伤力、大规模杀伤力的武器，否则他也很难一口气把对方歼灭掉。所以这场游击战到底要打到个天长地久，打到何年何月，谁都不知道哦。但是双方都已经是没有任何退路的了，尤其是现在这个缅甸军政府，其实从他们执政之后他们真的是一个很血腥的政府。
所以其实缅甸军政府从执政以来，他几乎没有得到国际间太多的承认。那么大家都跟他保持距离，包含北京政府对他也是保持距离，那更不要讲到说北京政府对于缅北的诈骗案很感冒，所以这些东西都是存在的。所以缅甸军政府他不会得到太强的外援，那么这个反抗军呢也只能够靠他们自己。所以我觉得这对缅甸来说真的是一件很悲哀的事情啊。就是如果你要问我的预测，我会觉得这就是血战一场啊。那而且这场血战不是短时间的，是长期间的血战，因为双方所结下的血海深仇根本无法可解了。嗯，好，刚刚大千老师帮我们讲到一个重点，就是国际势力能不能帮忙解决，看起来非常难，尤其是美国现在不可能介入嘛。那中国大陆部分有没有可能？等一下请舰长来帮我们看。我们现在看到，其实呢，缅甸他也寻求这些东协国家在他附近的国家做一些表态。几个国家其实都是批评军政府的。东协国家部分，印尼、大马、菲律宾要求对缅甸军政府要祭出更严厉的一个行动。泰国则是自己去找了包括缅甸的将领，还有翁山苏姬来举行会谈。我们可以看到东协国家对军政府的态度都是相当感冒的，军政府接下来求生到底能不能靠这个中国老大哥来帮忙呢？刚刚讲了电诈事情让习近平主席非常的不满，这样子的话敏昂莱他还会受到中国的帮助吗？有可能吗？老师怎么看？中国有一句话叫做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其实我们都习惯说他家的事谁对谁错 你很难讲的，最好尽量不要去介入。我觉得整个的中国的政治习惯一直到今天为止都保持着这个，就是你去看中国所有的，好比说现在这个北京任何国家怎么样的内政他一定不管，即使在他旁边，我好比说我举例子，他旁边就是北韩，北韩你认为他是一个很优秀的政权吗？北京会不会试图去影响他们？他不会，除非你要把它消灭，就好像南北越战争，那南北韩战的时候，因为你要把这个美国代表的民主国家要把一个政权消灭了，然后就贴着我这里，哎，他这时候可能会去想说，你到最后可能是威胁我，因为他会威胁到我北京，所以我才可能会去出手去帮忙。只要这个条件不存在，所有你去看北京对外就这个政府是谁，我就跟谁交往，我不会想要去改变你。我不会去说你这个不可以摇，那个不可以。美国是一个这样子的国家啊，这个不可以摇。如果你这样，你就会付出一个什么代价什么的。美国真的是一直这样的。中国你看，它几乎没有。中国在全世界，大家就觉得说只有一个国家可能就是说啊，你管很多台湾，因为他认为台湾是他的，他不认为你是另外一个国家。除此以外，他基本上都不介入。缅甸就是这个样，所以你说他会不会介入？我先跟你讲，他不会介入。那。接着你要去想，如果他介入的北京，如果我是北京，我就第一个要想，我介入之后如果输了呢，谁说我介入我就一定能够帮上军政府的？第二个，谁说这两股势力谁是正义的一方？你能告诉我吗？那我为什么要介入？我为什么要惹他一身腥呢？所以我觉得一个聪明的方法真的是不要介入，而且这也是北京一贯的政治作风，我绝不介入别人家的家庭事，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你不要觉得你不满意他这样，他有他的文化才形成这个样子的，所以我认为不太可能。但是我觉得张晋好像有不同的意见，张晋说说看。没有，我想基本上来讲，就是北京会遵循他向来宣布的就是外交五原则，不干涉他国内政。事实上，刚才讲说印尼、马来西亚、菲律宾，按照东协，他们也这个讲的没有像这个媒体讲的那么硬，也是东协是基本上不干涉他国内政。只要缅甸的动乱不会严重到具有跨境蔓延性，而且呢影响中国边疆的少数民族去响应，或者说是这些就是等于蔓延的效应，基本上来讲它会严守立场。所以呢到目前为止没有这个跨境蔓延性。上一次那个缅北不是他们有派人去吗？好像说他们有帮他，那是因为你诈骗的影响到我太多大陆的人，然后我派了公安想要去查事情，他要打击的是这个犯罪集团，结果你把他两个公安活埋了，这个是可忍孰不可忍，对不对？他那时候才去，因为你惹到我了，这已经不是你家务事了，你知道吧？你们在影响我们正常的国民的生活，所以我觉得他会去出手处理犯罪集团，但他不会去处理这些叛军啊，谁正谁负的这个事。是
好，谢谢舰长。好，这一集我们要来关心缅甸这一场内战，其实已经延烧四年多了。现在的新进度，我们要带你来看到内部真的是一片的混乱。五月七号这一天，三兄弟联盟中，我们今天要特别来关心的就是诺开军，他的攻陷已经到达了诺开邦布迪当镇的缅甸国防军第一五军事作战指挥部，而且我们来看到这拿下的部分，包括了五个营地啊，四个边防指挥部，一共非常多人哦，俘虏了300多名的政府军。事实上，我们看到若开军今年2月就已经开始对若开邦境内的政府军加强攻势。紧接着，我们看到3月的部分，则是政府军。我们来看到政府军3月对若开邦持续的发动的是空袭哦，还曾一度引发联合国对于平民死伤的担忧。尽管如此，仍然无法阻止若开军持续的攻城略地。这一场战争根据联合国的统计，已经造成缅甸当地300万人现在流离失所，当中1/3还是儿童。我们也好奇若开军到底有什么样的人能耐，能够强势的拿下多个刚刚看到多个政府军的这一些要地，背后有什么神秘强大的武装部队支援吗？还是其实有来自中国大陆的协助呢？军政府敏昂莱难道真的是跟中国大陆闹翻了吗？我们会带您在这一节一次来做深度的剖析。先来看到为什么军政府持续轰炸的攻势之下，诺开军仍然可以持续攻城略地，一口气逮捕了俘虏300名的政府军，有什么资源？委员怎么看？所谓三兄弟联盟不是真的三兄弟了哈，他就是诺开军。诺开军本来就是少数民族诺开人，是佛教徒，但是他的民族的属性跟缅甸的这个民族系统哦，主流民族是不一样的。那前一段时间诺兴雅人不是被赶走吗？诺兴雅人大部分也是在诺开邦里面，他们是由孟加拉过来的这个穆斯林，所以不是缅甸政府要把他赶走嘛。但这个诺开军一向都认为缅甸政府只剥削他们，不给他们好处，所以一直都有这些反抗的起义的行动。那三兄弟联盟第一个是德昂族，德昂族是在北边北边另外一个邦过来帮忙的，他不是在诺开邦里面的部队，他是德昂族。那另外一个就是所谓号称叫缅甸民主联盟，其实就是缅甸共产党。那你就知道说这个是什么属性了，这等于是两个外邦的这个军队来帮助若开邦的军队去打缅甸军。那你知道若开邦刚开始起事要对抗缅甸军，他的理由是什么？驱逐诈骗集团，以打诈为理由，那你就很清楚背后的力量是什么了吧？他的资源从哪里来？再加上缅甸共产党，你说跟中国共产党的关系是若即若离，他早年是走苏联共产党那一套的，但基本上不管他怎么变形，他的组织形态还是共产党的组织形态。那他们也学习，他们要念的是毛选集，你就知道这些人的心态。那德昂族那就更不用说了，前一段时间也跟缅甸那个就地盘问题，平常心讲不是什么打炸意识形态民主冲突，纯粹是地盘哦，强地啦。就说他认为缅甸这个军政府这个占有了他们的地盘，对。但对中国来讲哈，他不是说特别去反对缅甸军政府或者对敏昂莱有意见，他当然有意见了哈。不过重点是说，就刚才讲的皎漂港就是在若开邦里面啊，所以中国大陆在施展这个就是希望哈，各方面能够达成一个共识，能够利益共享，但是若开邦的人认为不会这样子啊，每一次好处你都捞走，什么时候轮到我了？那这个苏联共产党缅甸共产党他当然就是见缝插针嘛，你要跟他结三兄弟联盟互相傲眼，为什么不要呢？把我拉进去吧。对啊，对对，大家一起合伙做点事。那这个德昂族德昂族更不用说了嘛，本来跟缅甸就是有点呢，缅甸军政府就向来就是比较搞不吵，他们比较偏向于翁山苏姬。OK， 那所以你也可以知道说，这个复杂程度超乎我们想象的真的那好不容易找到机会可以稍微打赢一下缅甸军政府，那只是第一回合了，那缅甸军政府我想在这里会依照缅甸的传统就开始来讨价还价，他们一向习惯是这样子的，讨价还价。
要不然你知道缅甸有多少民族的，可能数到数不清楚。所以对于缅甸军政府是很头痛的哈。不过民朗来怎么会陷入这个局面？照道理他们军政府很是过去是很善于收买，就证明一件事情：缅甸军政府腐败了。他们从这个各地方，包括诈骗集团拿了很多好处啊，早年是贩毒拿了好处，现在是造这个诈骗集团有更多好处可以拿。那看样子大概洗不干净了哈，洗不干净。那这个中国大陆现在是把打诈当作首要的一个重要的政策，那诺开金愿意配合。那德昂也愿意配合，缅甸共产党就更不用说了。那你这个，军政府民朗来这边呢是，有时候假装打仗，有时候又从打仗那边拿到好处。那这个大陆大家比较很难容忍这个事情，所以大陆也不打你啊，他就找这些兄弟们哈，一起上。好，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中国大陆部分没有特别的支持谁，但是刚刚委员提到一个重点，就是说他们非常的在意，就是这个皎漂港这个地方。我们带观众朋友稍微了解这个地方的重要性。先来看到这个进度，若开军目前是针对军政府扫荡，是北部地区都已经几乎这个围剿完成，现在持续的是要往南部来进攻，那目标要夺取的就是首府两个地方，一个叫做石队，另外一个就是刚刚委员特别提到的皎漂港。好，皎漂港的重要性，第一个，它是中缅经济走廊最重要的出口港，第二个，它同时也是中国大陆建构它的海上丝路的一个重要据点，再来它还是这个非常重要的油气管道的一个起点，就是中缅油气管道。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说，如果说若开军攻势稍向这个皎漂港，会对中国大陆在第一个一带一路的战略，还有在就是我们能源的进出口来说，会有多大的威胁？文嘉老师怎么看？我觉得是很大的威胁。为什么来看呢？从地缘这个政治的角度来看哦，你看这个我们刚看到那个图线呢，是第一个要讲到是它的原油的部分了，因为中缅呢的原油这个管道是非常重要的，它从这个云南的瑞丽一直到这个皎漂港这个地方，那其实呢，这个如果说一旦呢被攻陷了之后，那当然对它的这个能源呢就会产生很大的这个冲击啊，因为毕竟你这个地方当然从哪里从中东然后非洲来的石油必须透过这个皎漂港哦，这是第一个在能源的危机哦。那第二个当然就是一个“一带一路”战略的挑战哦，因为我们知道呢，其实中国对这个皎漂港呢，其实它经营了很久，也投了很多钱，而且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战略的一个据点哦。而且好不容易呢，其实在所有的这个东盟国家里面呢，我想说主任，你对这个东盟东西也特别清楚嘛。其实缅甸是非常听中国的话的，那所以他也因为这样，他一带一路呢也在缅甸投入很大的一个资金哦。一旦这个事情如果一旦这个被叛军拿走了之后，可能对中国对一带一路战略是会产生很大的一个冲击跟一个所谓的一个挫败哦。那当然还有一个这个地缘政治的重新评估哦。那如果这次一旦这皎漂港被这个叛军所控制了呢，那对当然对整个一个中国也好，是缅甸也好呢，又很大的一个冲突啊。你想，刚刚主持人所讲的，其实在中国呢，他现在又要支持军政府，但是适度的时候，他又要去支持他们的一个反政府组织。对，那显而易见的呢，中国在这边是有角色的，他要怎么刚开始是要什么呢？以夷制夷啊。对不对？希望你们去控制一致于，对，那他这个东西可能他的盘算呢，可能就是说他要安全极大化的过程中，他也必须要损失到他的利益极大化可能会受到挫败，因为一带一路跟他的能源哦，这是很大的一个影响。那当然了，如果这样看起来呢，中国可能会重新再做一个评估哦。我觉得他可能会这个杠杆会被飘向于这个军政府哦，因为毕竟呢这个军政府呢还是现在的这个缅甸的一个主力部队啊，但是也好，平定之后，反正这个诈骗呢，这缅北的这个诈骗案呢，可能会变把它消失匿踪，不然我们台湾人很多偏到那边去，当初我们这些 K 园区都是我们台湾人的经验，对对对，所以把它剿灭之后呢，其实对我们台湾呢，也就是一些诈骗集团也是有效的一个打击哦。所以我也是希望这个缅甸呢能够把这评论给免评下来。上次哥，一方面是这个一带一路，第二个是能源啦，这个皎漂港还有它的重要性。刚刚这个文嘉老师也认为说，接下来北京可能会比较倾向军政府，那您又是怎么看？我认为其实
北京最大的意义不是他们是谁当权，而是他要缴票港。哦，他就是要在整个这个大战略的架构意义当中，因为这个实际上可以取代马六甲海峡，而且这个缴票港无论对印度跟美国都非常非常在意。而且中国大陆在它的规划上可以看得到，它不只是原油管道，它事实上也包括从云南会盖一条铁路，直接到缴票港。OK， 也就这对于中国来讲，能够突破整个中南半岛当中的一个军事战略意义 ，that is all he wants。就是这是全部他要的，而在要的过程当中有遇到所有的政治啊这些东西，我认为都是小猫咪。怎么讲，在有关缴票港部分，在2011年其实就在谈，所有的规划都非常详细，可是呢军政府也是卡来卡去，半签不签的，一直到最近，到之前才刚刚签了，正式签订了99年这样子的部分的租期，全部的约才完成哦，一拖12年之久。所以也就这个部分，你其实我相信大家都有盘算，军政府也不是笨蛋，也知道你要我的是什么，所以在这里头互相的拉扯过程里头，可是为什么军政府现在才跟他签？当然就是因为现在这内战打得死去活来，如果中国大陆更倾向于反叛军的时候，军政府真的是会有压力。所以很妙的时候，我也注意到，在反叛军当中，平时有他那个民族团结政府啊，也就你知道他们很好笑，就他们竟然突然宣布说他们支持一中政策，想说你缅甸跟我们一中跟台湾有什么屁关什么鬼关系，莫名其妙。所以就大家想尽办法在找到中国大陆的一个趋向性，可是呢中国大陆外交部针对于缅甸的部分问题还有很多国际间说三道四啊，说你要怎么样怎么样，其实中国外交部讲了好几次话，就是尊重主权，尊重领土的完整，然后你不要挑拨离间，他也针对就直接打。所以讲我们在看整个缅甸问题当中，虽然会有很多战争战术跟地派系势力的问题，但什么是中共最核心要的，就是缴票港。而这个在整个大架构上，无论是反叛军营来当中都是次要的。当然我同意其实文教老师所提到的，现在来讲在军政府总体来说，你先前什么收府啊什么诈骗这些这个东西压制压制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反正你不要最后中国大陆在打那个所谓这种反诈骗的打的柬埔寨一路泰国一路打到缅甸都打得彻彻底底的，但是呢现在是谁最有利可以让他在缴票港，从我们看到刚刚签完99年的全部的合同该签的都签完这件事情就知道应该还是选择军政府吧。是，好，军政府非常的了解中国大陆到底是最需要什么东西，透过经济这个缴票港来做掌控。不过我们持续来关心现在军政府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到底是怎么样哦。现在大家也说他们有点貌合神离的关系吗？为什么这样说？因为有学者做的分析，我们画面上看到说这个缅甸的武装团体啊，他们表面上缅甸军政府一直批评中国大陆支持反政府的武装团体，但同时自己也需要中国大陆的支持。另外呢，他还提到这个缅甸军政府领袖敏昂莱，他表面上做足面子给北京，但实际上其实相当忌讳中国大陆掌握当地的经济，这可能也是包括了缴票港这个地方啦。那美国智库更指出，军政府暗中支持反中活动。我们看到这个2023年到现在，缅甸政府已经累计向中方移交4.9万中国籍的涉诈这些犯罪嫌疑人，做了这么多，还是无法取得北京的信任吗？委员可不可以帮我们简短补充？这个有点的复杂哈，我先跟大家说明一下哈，那个你只要看那个中缅原油管道有没有从瑞丽到缴票有没有，你基本上可以说以北的就是少数民族的地盘，以南的就是军政府的地盘，除了中间有一两块可能会有争议之外，大概就是这样分配。你对军政府来讲，你要安定那个不晓得数不清楚的多少的什么克钦族啊、善邦果敢族啊、什么德昂族啊一大堆族，你没有大陆帮忙，你说怎么去安定？这是第一个现实问题。大陆如果说要鼓励果敢族，鼓励谁哈，你真的应付不来。那第二个呢，缅甸的经济真的是在 RCEP 里面算是比较弱的一环，它是需要中国大陆大力帮忙，所以你可以看得到缅甸不管谁当权都会亲中，跟这个有关系。第三个更实际的原因，他们非常害怕来自印度跟隔壁孟加拉的穆斯林这种宗教的冲突的话，因为传统上缅甸哦，即使是洛开军也是佛教徒啊，都是佛教徒，所以在一个佛教国家里面，你环顾除了可以跟这个泰国这个什么什么那个越南啊、柬埔寨啊、老挝比较亲近以外，全世界最多佛教徒的国家在哪里？就在北边的那个中国啊，这是全世界最多的佛教徒的地方。
所以他在宗教意识形态的安全感上，他害怕来自孟加拉跟印度的力量，所以他往那边走，他当然也没有什么地方可以去，所以经济原因、宗教的意识形态、少数民族的这些，他跟中国哈，当然是要讨价还价，不讨价还价，不吵的孩子怎么有糖吃呢？所以他竟然说要更多的价码，那只要谈价码，基本上中国大概不成问题，因为他国家小嘛，要的也有限，可是麻烦就是分配。每一个人都觉得他分配不均啊，所以这一点哦，这个也会给中国带来无穷无尽的烦恼，对吧？他几乎每一个人都要打点。那好笑的就是，不管谁打来打去，都是一中原则。刚刚尚志兄讲的，就是因为你要跟中国要好处，你就要讲一中原则。那一中原则，那中国要给你多少好处？比如果敢军如果没有中国的武器弹药，他也没有办法把那打炸你什么几个家族给打垮了。里面的打炸集团啊。我说句不客气言哈，那个负责的人虽然表面上是缅甸籍，但大部分都是华裔的中国的后代，还有实际经营的都是咱们台湾人比较多，所以这个是很头痛，你知道哈。所以我想说，任何一个国家的政府啊，包括缅甸的军政府，或者是以后的那可能翁山思绪的政府，面对这种处境，真的是很头痛，他不晓得怎么办，找不到好的方法。那这个大陆上，你以为大陆上都轻松啊？前一段时间克钦族啊稍微比较攻势强一点，他们就觉得克钦族后面有 CIA 跟印度，那这个所以就这个西南战区就开始在这个边界开始演习起来了哈。是，谢谢委员。这一节要来关心的是缅甸的内战，现在当地的状况宛如是人间炼狱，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时间一直回溯到去年的十月份，缅甸的反抗军阵营中的三兄弟联盟，大家还记得吗？向军政府还有诈骗集团发动1027行动之后，持续可以看到，接着这个反抗军逐渐的慢慢居于上风。最新传出另外一支反抗军部队，这一支叫做克伦民族联盟呢，又在攻下了和军政府密切关系的这个东南亚的克伦邦第三大城市。画面上地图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叫做妙瓦底，这里是哪里呢？这里其实就是诈骗重镇 KK 园区之地，人口贩卖还有诈骗中心。同时啊，这里不只有这些犯罪的事情，还是在缅甸跟泰国之间最活跃的一个贸易的口岸。这一次的攻击战火无情，一共是造成了600名的军事人员投降，现在有数千人逃往了泰国，还有境内造成了上百万人因此流离失所。接下来缅甸政治将会大变天吗？军政府恐怕面临倒台吗？接下来翁山苏姬将再度崛起吗？缅甸内战，中国大陆愿意协助调停吗？将扮演什么角色？今天我们来做一次的掌握。现在看到继中缅边境的诈骗重镇果敢之后，现在中泰边境的诈骗贸易重镇，刚刚我们看到的妙瓦底也被攻下，接下来军政府经济来源会受到多大的打击？谢大使怎么看？其实这个妙瓦底哈，它这个地方基本上是三不管嘛。那基本上最主要会出这个事情，就是最近因为这个哈，缅甸受到这个缅北的这个果敢地区哈，这个整个的剿灭了所谓的这种啊电诈集团的这个几个，像白所成啊这个四大家族，通通被解送到中国大陆，好不好？那缅甸政府又受到很大压力以后，他最近把他的那个副总司令啊，把他怎么讲，缅军副总令温莎啊，把他怎么样，事实上等于说是把他解职了，因为这个缅甸军政府受到外部压力太大。那解职了以后呢，就变成原来妙瓦底这一块，在这个跟泰国边界的这一块哈，那么这边的电诈集团的后台老板没有了。后台老板没有了，本来这个缅甸的边防军就是这个妙瓦底这边电诈集团的基本上他们的后台老板，那现在缅甸这个政府把这个后台老板这个副总司令拿掉以后啊，他们跟这个好克伦的这个好反抗军的之间联系就没有了。那这些人就说，那你是不是要让我这个电诈集团啊，这个整个这边有一个园区叫 KK 园区，事实上它的范围远大于在这个缅北前一阵子我们讲的果敢地区的那个四大家族那块地盘还要大。那现在目标指向这个 KK 园区以后啊，再加上
缅甸政府里面过去 KK 园区的这个好最后的后台老板，现在缅甸政府也把他清算以后啊，克伦就开始怎么样，就跟缅甸政府就翻脸了。那他们在地方上本来军事武力就蛮强的，而且现在的这个好缅甸军政府啊，事实上是有点四面楚歌，不但好所有缅甸的缅甸大概缅族大概是67%左右，其他都是少数民族。那现在连缅族里面主张民主派的也在跟缅甸军政府在打，也在进行军事抗争，所以缅甸现在是烽火遍地啊。嗯，那所以克伦事实上他就很清楚，就让缅甸的这个哈整个来讲的话，对于妙瓦底这块地方的控制哈，就从缅甸军政府的手中他自己监管下来了。那问题就是说这块地方的问题，就外部势力要把它解决问题，是他那个 KK 园区的问题。嗯嗯嗯。那他没有缅甸政府做这个好做他的这个后盾的时候，他这个 KK 园区是不是还能够存在？我想就是说，这个应该只是就跟现在当时的这个好缅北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好果敢地区最后还是被剿灭的原因，就是说，只要缅甸政府军真正要把这些所谓的好电诈集团的根把它抄掉的话，事实上的话还是可以的。因为你看果敢当时哈，那个事实上的这个联盟军哈，跟那个四大家族事实上并没有取得太快的进展。可最后这四个家族的头都是被谁修补的？都是缅甸军政府把它修补以后啊，然后把他们一个一个都送回中国大陆受审。所以现在 KK 园区，我觉得就变成克伦民族联盟啊，事实上他们现在只是说把妙瓦底这个地盘他自己来控制了。可是问题，如果缅甸军政府还是要着力要剿灭他的话，我觉得这个哈 KK 园区的这些哈首谋分子哈，到最后还是逃不过这个缅甸军政府的。因为缅甸军政府现在来讲的话，全世界最孤立的政府，如果再没有中国政府给他的支持的话，那这个军队哈大概就是全世界啊大家都要喊打的一个军队了。所以我觉得就变成就是说，这个只是刚开始啊，也就是说缅甸政府开始要动妙瓦底这个电诈园区了。你看目前克伦民族他是可以哈初占上风，可是这个背后显示就是说，克伦跟缅甸军政府的关系正式破裂。破裂以后，那就变成军政府要把这个妙瓦底这个问题要解决的话，我认为这个妙瓦底最后的下场还是跟这个果敢的那个四大家族白所成啊，这几个四大家族啊，我觉得最后还是会被剿灭。因为到底来说的话，这个电诈啊，还是什么多行不义啊，它造成很多很多很多，包括我们台湾啊，事实上可能有些电话诈骗电话也是从妙瓦底打过来的。我跟你讲，所以他们是哈多行不义啊。我觉得最后，我觉得妙瓦底还是会被解决的。好，最后还要看到这个中国的部分会来如何协助。刚刚大使已经帮我们提到了，现在其实军政府跟反抗军都在寻求中国大陆的协助。等一下，稍晚我们这个话题继续延续。我们先来看到这个缅甸的反抗军，除了攻下诈骗重镇之外，更开始往首都。画面上我们看到这个是奈比多来发动攻击。我们来看到这是来自日媒的报道，说反抗军的民族团结政府四月初开始已经开始利用无人机啊，对他们的首都进行空袭了。那么缅甸军政府的高层在举行会议的时候，也是遭到无人机轰炸，造成包括他的一些高官，包括国防军总司令、还副总司令，还有他的缅甸的副总理，这一位是梭温都受伤。路透社也分析说，现在啊，缅甸军政府仍然是坚称掌握大多数的土地，但是我们实质看到，其实只占少于40%的领土是军政府现在握着的，就是非常非常的少。我们现在看到握的领土越来越少，还遭到首都攻击耶，军政府是不是真的快要垮台了？舰长你怎么看？如果你要问我说别的国家哦，你说一个平民起义想要成功哦，几乎不可能。为什么？现在的国家机器的力量太大了，尤其这个正式的军队，你人民再怎么样怎么样，不可能打得过这个军队的。但是缅甸很特殊，因为缅甸第一个，它这个军政府就是靠政变起来的。那你政变起来，你已经是有一点说做得不正了。然后我最近有研究一些这些军政府的所言所行，包含有一位我在那里的一个朋友，因为他认识一些那里的人在做一些他的木材生意，我才知道这些军政府的行为是罄竹难书啊，很多地方是恶霸到了极点。尤其他那个叫什么敏昂莱，
我听到一些上面说他那些事情，我真觉得不可思议。也就是说他已经做得不正，然后你上来之后你基本上失去了民心，你只是靠你们的军事力量在压制人民而已。那你既然你军事力量压制人民，坦白讲，如果没有一个别的军队支持这些叛军的话，你也不可能赢。那所以说我觉得这些叛军他一定有别的东西在支持他。我说的别的就是不是就是我们叛军而已，你叛军你哪来的武器啊？谁卖给你？你别以为你有钱就买得到。我觉得他背后有一些正规军在支持他，可能是别的政府，也有可能是他们自己的军队，因为他自己的军队可能有些人是有良心的，觉得我们这样子是不对的。所以第一个你失去了人民，第二个如果又得到军事力量的支持，他就有可能成功。这两个缺一，只要缺任何一个都不太可能。是，好，我们刚刚提到说这个军政府还有包括了反抗军，他们现在也都在寻求中国大陆的协助。黄警长刚刚已经帮我们看到了军政府现在可以说是面临四面楚歌。我们看到在副总理刚才提到的这位梭温他受伤之后，我们看到负责在边境的事务部部长这一位叫做吞吞男，还有内政部长这一位叫做亚碧哦，他们赶快找上中国大陆来当救兵。接下来我们要看中国的反应是什么。他们会面的是中国驻缅甸大使这一位陈海，希望说中国大陆赶快出面来推进缅甸内战的和谈。那缅甸方面也同意了，接下来呢会和中国大陆一起来共同维护区域的和平，一起联手来打架。北京方面会来出手调停缅甸的内战吗？周老师怎么看？我认为可能性还是蛮高的，因为其实在周边国家里头对缅甸影响力最大的就是北京。那事实上二月的时候，云南省省长王宇波，那他已经去过缅甸访问。那这个是在这一波，因为他们去年底有一个，去年十月有一个1027的这个反抗的行动嘛。那在那个行动之后，其实缅甸军政府是受到很大的一个冲击。这一波所谓这个领土逐渐它的控制面积减少，也就是跟这一波这个反抗行动直接的就是这一波反抗行动带来的结果。好，那么中国大陆跟云南省长到了这个到缅甸去访问，当然除了表示中国大陆对这个地方的关切之外，它反映了几件事情。第一个，因为云南是大陆的商品进入缅甸的一个主要的管道，那缅甸的商品也是从云南进入中国大陆，所以说它等于是掌握了缅甸的一个经济命脉，贸易，对，贸易的这个贸易的管道。那因为缅甸从中国大陆进口了非常多的这个这些商品，比方家电啦、汽车啦这些，那当然缅甸的出口最大的市场也在中国大陆，所以它当然来了有很重要的一个经济意义，也有很高的政治意义，就是说中国大陆可以运用它的这个经济筹码去影响缅甸政府。第二个，因为沿着这个云南跟缅甸的边境有很多这些少数民族的部队，那这些其实他们也都受到中国大陆的影响，就中国大陆是有能力去影响这些部队的，那中国大陆某种程度也运用这些部队跟缅甸之间维持了一个所谓的缓冲区。第三个就是包括像这个民主，这次是民主团结政府，其实也跟中国大陆保持了很不错的关系。因为翁山书记主政的时代，当时他跟中国大陆开始建立关系，对，所以其实他们跟大陆之间也关系也不错。而事实上，对于这个1027行动，大陆是在背后可以说是虽然没有公开的正式出来支持，但是缅甸军政府认为大陆是在背后支持他的。好，所以如果未来缅甸真的有一条和平的路径，现在看起来最有可能是中国大陆把这几方通通都找起来，啊，大家组成一个联合政府，这样看起来是一个最有可能的一个路径。所以虽然那个1027行动之后，缅甸这个纳比都这边还爆发了这个反中的示威，因为缅甸军政府认为中国大陆在背后暗地里支持这个反抗军嘛，但事实上现在他也认识到说，如果没有中国大陆的协助的话，他可能很难去摆平这个让缅甸内部的这种动乱能够结束。是，看起来中国大陆是很有可能帮助军政府的。刚刚周老师帮我们提到，在政治上、经济层面上都有利于中国大陆。不过现在求这个中国大陆帮忙的，还有除了军政府之外，还有另外的是反抗军，竟然也是同样的要来寻求中国的协助。反抗军旗下这一个叫做克钦独立军，
寻求中国大陆的帮助。他说呢，如果能够获得和中国的洪德州这个地方同等的待遇，那我们是愿意将我们的克钦占领区这个地方视为中国疆域内的一个省级行政区。好，克钦邦位在哪里呢？它其实就在缅甸的北部。好，这边生产呢全世界90%的翡翠。而洪德邦哦，临近克钦邦。克钦邦我们画面上看到在缅北这个最上面的地区。好，这个地图上面，那它就是位在云南省的西部。继续请教舰长，您如何看？我认为哦，这个北京的它历来它所有的这个外交政策，它基本上都是不涉入人家的。我觉得他好像记住了一句话，就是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我都能体谅你们里面的事情，所以我不涉入。你叫我去猜测，但是他会怎么样？像刚刚卓老师，他可能会帮政府军，不是。那个反叛军，就他会劝和，他的一贯的态度就是我劝和，但是我绝不涉入，因为涉入有很多麻烦事。我举个例子，他这次我不管帮谁，你能不能告诉我谁是正义的一边？这是你认为正义啊，他是不是真的正义呢？这不一定的。而且第二个，既然北京要帮助某一方，他是不是一定要帮到他赢？万一这一方打输呢？那是不是我要涉入越来越多？所以他有很多的这些困难。那中国的态度是，基本上你不来招惹到我，我是不会在。那以前为什么上一次有好像帮助一些？因为第一个诈骗实在是骗了太多大陆的老百姓的一些钱，令很多人很生气，而且好多大陆的百姓还被他们骗过去。然后他们派了三个公安去表明身份之后，居然把这三个人给活埋了。这个是可忍孰不可忍。所以北京的一贯态度就是，你家是你家的事，我既然要跟你交往，就是跟你这个政府交往，你里面谁对谁错，基本上我不介入，我不以实际的军事力量介入，但我会劝和。我会劝你们该怎么样。北京从来不跟哪一国政府说你应该这样，你不应该那样，你要这样子，如果你那样我就怎么样，他从来没有这样子去做过，他都是尊重对方，那这是他的一贯态度。所以你说他会帮谁实际的军事力量，我觉得他不会。是，谢谢谢舰长补充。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